李逍遥，郭靖，易小川，明台，梅长苏，我经常都想不起自己的名字，好像我的名字突然被人偷走了一样。我叫李逍遥，我李逍遥要做天下第一大侠，我要除强扶弱，我要名留青史。小的是有担当新任的掌柜景天，景天的景，景天的天。错事就是大英雄。怎么着？怎么样？满手鲜血而得的皇权，这就是乱世。抬起头，忽然间才发现，一直跟我去撞衫。以前也是反国打工，想过练马的，可是现在却倒退到原点，蛟龙风云了。酒喝不尽，对浪漫，可人还是要走的。虽然是山川美景近在眼前，我却只是匆匆一人，无法驻足于。您又何尝不是？这些我都看过。